开课喽！大家好，我是三好文创的 Birdy 老师。今天我在这边要跟大家介绍的是动力创意机械的课程。我们上课呢是采用乐高的教具，然后搭配我们自行研发的教材，这是我们自行研发的教材。然后小朋友呢可以在新手操作的过程当中呢，学习各种基本的科学原理。所以它适合的年龄比较介于小1到小3。有看到很多教具的零件，很多颜色。那下面还有，为什么会叫动力创意机械呢？因为这一组的套组里面呢，里面包含了一个电池，还有一个马达，所以有时候可以让作品动起来。这是小朋友上课的课本，每一个课本里面设计了非常多的作品。那小朋友在操作的时候呢，需要按照课本里面的步骤图，一个步骤一个步骤跟着做，所以小朋友需要非常高的专注力还有耐心。如果一个步骤错的话呢，不至于全部重来，可能要往前倒好几个步骤去回头来做，那会花更多的时间。现在我们就来用这个教具来为各位介绍一下简单的作品。这一部弹力车我们已经完成喽。当做这部弹力车呢，我们可以看得到它会这样子飞出去、冲出去哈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冲出去呢？先看这个是它的发射器，这边有一根，这边有十字轴，然后这边有平滑杆。当我压下去的时候呢，会形成一个剪力，剪力就是剪刀的剪刀的那个力量哈。当剪力作用的时候呢，会压住车子的后面，让它这样子冲出去。那小朋友在做完的时候呢，因为老师上课的时候都会讲一些基本的原理哈。那小朋友在做完的时候，可以运用他的观察力，然后来看看，这个作品是不是确实会像老师刚刚讲的那样的作用。那各位家长可能会问说，动力创意机械对小朋友有什么帮助？简单来说呢，第一个是细心，因为我们的步骤图很细。所以小朋友在拿零件的过程当中呢，需要相当的细心，因为有时候一个洞错了，可能整个结构就歪歪斜斜的，那就不对。然后另外一个是耐心，那他必须要按照步骤图一个图一个图做，然后把它全部完成，也才可以玩自己的作品。那我相信，能够玩自己的做出来的作品，也是有相当对小朋友来说也是很有成就感的一件事情。那再一个是良好的3度空间感，因为我们的课本都是平面的，那它要在操作的时候呢，经由平面转换成立体的东西，所以呢，这个可以建立它的空间感。然后再来是因为操作的时候都要按照步骤一个步骤一个步骤做，所以这个也可以建立它很好的一个处事逻辑。那最后是生活中的基本的科学常识，那每个作品呢都有简单的科学原理，那这个我们都会教小朋友。那小朋友在这个操作的过程当中呢，可以从玩乐中学到还蛮好玩的科学原理，这个是很不错的部分。我是三好文创的 Birdy 老师，那欢迎各位小朋友来参加我们的动力创意机械课。那如果你对于我们的课程有任何疑问的话呢，你可以拨打这个专线。OK， 拜拜。